好的，前面简介就这样，然后再来就要讲纯内重力波，就是比较单纯的现象啊，先不要管地形。那这个示意图，它是在 XZ 的平面上，跟刚刚那个潜水重力波一样的坐标配置。然后这个图就是这边是 Z 轴，然后横的地方就是 X。因为这种波通常是中尺度或小尺度，所以我们就不考虑科氏力。黑黑的粗的箭头，这里是气块震荡的路径。下面这个虚线是，你就在大气里面找一个面，就把它标成 Z 零。这不是在地面，这是在半空中找一个面当基准，然后把它叫 Z 零。然后那一层的位温是写在右边这里，西塔零。然后上面有个 bar 就表示它都是空间跟时间的平均的，是它的平均差。然后在这个面高一些的地方就是 Z 零加 delta Z。那这边的位温的话，就是你要看你的西塔零在垂直方向上的梯度是什么，所以它有一个位温在垂直方向上的梯度，然后它的距离是 delta Z，就是这两个虚线这两个面的距离是 delta Z。所以你把它乘起来，就是这两个面之间那个位温会差多少的意思。然后那个气块就在这两个虚线的面中间震荡。然后这里有画一个实线，斜斜的实线，它叫 phase line，就是等相位的线。因为相位就是你有波峰、波谷、波峰、波谷的意思。然后你的波动在大气里面形成的时候，比如说在 Z 零这个面，你会这边是波峰，然后可能下面变波谷，这边又变波峰，类似这样子哈。然后高一点的地方，你可能波峰出现在这里，然后波谷在这里，然后波峰在这里，这样，然后你就把波峰通通连起来，这样挺有意思吗？好，那如果你去看前面的那个示意图的话，这个哈，像这个连起来，那个波峰就是垂直的，这样连上去，所以就是把同样相位的垂直方向上同样相位的点把它连起来，就是。下面那张，这边有个地形，然后就是它模拟每一层的那个被地形激发的内重力波，然后你就可以去连，就是它会垂直方向是相位不会一样，所以我们刚刚那个简介那边一大堆英文那边有一个写说相位是高度的函数，这个地形这个山的上面这里应该是波峰，对不对？但它只能维持大概两三层，然后就倾斜往这边，然后过山之后会有一个。背风的低压，对不对？好，所以这是波谷，波谷往上连，波谷在这，所以你把波谷比较好连。以这个模拟来讲的话，波谷就是这样上来，然后弯弯的往西倾斜，然后前面这里背风低压再往东一点，这边也有一个小小的波峰，对不对？这个往上连，它的这个相位线就在这边，这个很明显。所以你看每一个地方，你都可以去找它的那个等相位的线连。所以刚刚这边有讲说，那个相位是高度的函数。刚刚那几张图应该就看得蛮明显的。好，所以回到这边哈，所以这样应该就知道这个等相位线是什么意思了。然后我们现在先说那个等相位线跟垂直方向是夹角，是夹阿尔法，在这边。然后我们现在目的，我写在上面，找出气块的运动方程。所以气块就是在这个粗粗的箭头这边来回震荡啊，然后那个路径震荡路径，气块震荡路径是 delta S 写在这里，所以我们先把上面的符号先讲一讲，然后相位用 phi 表示这里，然后再来就是垂直方向上这两个面的变化是 delta Z，对不对？哎，你们看得清楚吗？会不会很小？然后气块震荡路径是 delta S，所以 delta Z 跟 delta S 之间的关系是什么？就是 delta S 乘以 cosine 阿尔法，然后浮力的数学形式在第二章有讲，你可以回去翻讲，应该是 equation 2.52那一个式子在第二章，那个浮力的数学形式是负 n 平方 delta z，n 就是这边是静稳定度，那我们这边不去导说浮力长这个样子，你回去复习第二章，那浮力是垂直方向的。这样子，那我现在要把那个浮力在 delta S 振荡路径上面那个分量找出来，所以我画了两条辅助线，深黑色的粗粗的箭头，我画一条垂直线下来，然后
浮力在这个 delta S 上面的分量是这个紫色的箭头。那紫色箭头就是你原本那个浮力负 n 平方 delta z 乘以 cos alpha， 就会是紫色箭头的那个的大小。浮力写好之后，你可以再把它改写一下，就是 delta z 等于 delta s 乘以 cos alpha， 对不对？你就把它套进去，所以这边左边这里把它套到delta z 那边整理一下，最后你就得到它的数学形式。然后这个力呢？就它全部的力，它会推这个气块在路径上面来回跑，所以那个气块在那边来回跑的时候，就会有加速、减速、加速、减速，然后换方向这样子，那个就是气块的加速度。所以左边这边写的就是每单位质量的气块，它沿着 delta s 的加速度，唯一的力的来源是浮力嘛，所以就可以把它两个直接相等起来。好了，所以我们现在就有运动方程了，一样很简单。我们又假设这个波动的解为以下形式，因为它是原地，它那个波没有在 x 方向上传递，它只有随着时间会变而已。刚刚说那个 n 在第二章里面，我们说它是 Bruun-Vassala oscillation， 它是一种频率这样子，所以 n 是在垂直方向上震荡的时候的频率，你把它投影到 ds 方向上就是乘以 cos alpha， 所以这个小括号里面紫色那一个其实就是频率，就是在沿着震荡路径上面的那个频率。所以这个解的形式 exponential 上面那个指数是 I 乘以频率乘以 T， 这是我们常用的在假设这个波动解的形式的时候会常用这种方式。然后我们再把它带到上面那个波动的 equation 里面去求解，这边不会特别去求这个的方程式，因为它没什么好解的，频率基本上就直接就写出来了。然后这个频率呢，就是会跟大气静稳定度 n 有关，所以频率 nu 就等于这个嘛，对不对？所以如果你的大气很稳定的话，你的 n 很大的话，频率就会很大。再来就是也跟 alpha 有关，那个频率大小也跟 alpha 有关，所以如果你 alpha 比较大，alpha 大的时候 cos 会比较小，那就是频率会比较小。你回去看那个图， alpha 比较大的话是比较水平一点，然后 alpha 比较小的时候是比较垂直一点。那 alpha 小的时候 cos alpha 会大，对不对？比较垂直一点的波它的频率会比较大，然后比较水平一点的波它的频率就会比较小。这样可以理解哈。这个应该强调过非常多次，但是还是要讲一次，就是你看到这个数学形式写出来之后，你会发现我几乎都会花一些时间去解释它的物理意义，因为你们重点其实是在后面，你要怎么解释物理意义。当我跟你讲说频率与大气静稳定度 n 及震荡路径与 z 轴的夹角 alpha 有关的时候，频率跟 n 和 alpha 有关的时候，你不是只有把它背起来而已哦，你要去想说，好，那 n 大代表是什么意思？是稳定度大。然后 alpha 大代表是什么意思？ alpha 大代表那个对夹角很大，它是比较呈现水平方向上的震动。那水平方向上的震动频率就会比较小，从我们的 equation 可以看出来。那比较垂直方向上的震动频率就会比较大。你要把数学跟物理现象结合在一起，然后那个物理现象是图像化，要在你脑袋里头是可以想象说那个样子大概是长什么样子。我们这边稍微再解释一下，就是内重力波它的恢复力是浮力这件事情啊。那有些同学问说，那为什么不包括重力？主要是这大气压在稳定的状况下，你这个气块呢，它往上跑的时候，因为它是绝热的情况下往上跑，会觉得膨胀，会觉得膨胀就会冷却，往下它就要压缩增温，那它就会比它的环境还要热一点，好，那所以它就有正的浮力产生，那它就会再被推回来，又往上推，这样子通常也是都会冲过头，所以它会冲到上面之后，发现它又比旁边的空气还要冷了，所以它就要降下来，所以不管上去或是下来，都是浮力在作用。那为什么没有重力？就是重力其实会跟垂直方向上的气压梯度力会达到平衡，所以我们这边不用考虑重力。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前面
讲说这个波形成的先决条件是这个大气必须要稳定沉化才会形成、哦、你要稳定的状态下，你的气块才有可能冲上去之后发现哎，我比旁边冷，然后又降下来。如果你大气是不稳定的状态，你这个气块上去它就一直往上面冲了，它就不会回来，就不会有这个内重力波产生，所以你一定要稳定大气才行。所以我们刚刚那样子前面那一段呢，其实是对单一的指点在那里震荡震荡的时候，你可以写出很简单的运动方程，然后你对整个大气里面那个波动现象本身的话，它的控制方程会比较复杂，有这么多个，就有五个。嗯，这边还有要做一个近似，叫做 Boussinesq approximation， 布氏近似。这个布氏近似简单讲就是我们假设大气是不可压缩的，就是密度不会变，那这样子就可以排除声波。前面第一个我们讲声波，对不对？那个声波可以，空气可以被压缩，你才有办法产生声波、哦、所以实际上我们大气是具有一点可压缩性的，原本应该是这样。那我们在解这个内重力波的时候，我们先假设它不可压缩好了，因为这样方程是比较简单。控制方程就会写成像下面这个，我们会有两个方向，我们会有 U 方向跟就是 X 方向，所以会有 U 那个方程式，然后会有 Z 方向，所以会有 W 那个方程式，两个运动方程，然后这个是连续方程，第三个是连续方程，然后第四个是位温，最下面这个是状态方程。要把它们线性化的时候，那个线性化的方式写在右边这里。比较特别是这个 W 哈 ，W 在这边，它的平均长是零，所以 W bar 是零，所以我们这边就没有 W bar， 线性化之后只会剩下 W plan 而已。那为什么会没有 W bar？ 就是因为通常垂直速度的话，因为空气是连续的，你有一个地方有东西冲上去，有空气冲上去，你要从某处下来，所以你在一个范围里头 ，W 一定会有正有负，所以你做区域的平均的时候，空间上的区域平均的时候 ，W bar 通常会非常近似于零，因为你会正的负的正的负的这样子把它平均起来啦。好，再来就做线性化了，就把前面那个套进去，然后好，下一个目标是什么呢？下一个目标是去掉 P plan。哎，这边线性化是只有线性化前面四个方程式，还没有用到状态方程，所以就是两个方向的运动方程，然后连续方程加这个位温的方程。所以我们先用三七跟三八这两个式子，然后去掉 P plan。那这两个比较简单，它其实 P plan 在哪 ？P plan 在这，就这两个项，所以就是分别。对 X 和 Z 做偏微分，这个有带负号，所以这个就相加就好了。那个线性化过程自己做看看就知道了。你光是这样用眼睛看，你会觉得说为什么那项不见了？为什么那项不见了？你会一直问一直问，其实就是动手做。最后会得到 7.41 这个项，这个式子。然后再来就是 7.39 跟 7.41 这两个，这两个也是要把它结合起来，然后这个目的是要把 U plan 去掉，最后剩 下最下面这个式子，回去看一下，我们有四个方程式在这，我们就两两把它结合起来，然后各自去掉一个变数，所以你就会剩两个方程式，两个未知数这样子。好，所以最后剩这两个，两个方程式，两个未知数，所以呢，还要再做一次。想办法把这两个方程式结合起来，然后这次是要去掉 theta plan， 细节你们再回家自己慢慢做，但是我希望你可以抓到那个感觉，就是原本四个方程式的，我就想办法两两结合，去掉两个方程式，两个变数，接下来再把那两个结合，再去掉一个。那你可能会需要，你可能会比较需要去练习的，就是去看出来说，到底哪两个要互相结合，到底要去掉哪个变数会比较好做这样子。这个会是你需要练习的部分啊，你要去观察那个方程式。那最后的最后，你应该会得到这个 7.42 的这个方程式。 7.42 啊，就是最后我们只保留 W plan 那个变数。
然后 7.42 是我们最后的方程式，所以这样整个下来其实要导蛮多公式的 n 平方、哦、你在导的过程中会出现这个东西，那这个东西依照第二章的定义就是定义成 n 平方，